大家好，我们今天来试驾的是 Focus 最新推出的 Focus ST Line Normal 赛道特化版。那我们知道呢，在今年2019年年初 ，Focus 呢进入新的产品世代。那 Focus 在今年上市以来呢，其实它已经创下非常好的销售成绩，市场的反应非常的好。那这一代的 Focus 呢，主要有几个特点。第一个，它是一个全新世代的三缸 1.5 升缸内直喷涡轮增压引擎。那这一颗引擎呢，提供足够的动力输出。另外呢 ，Focus 呢，在这个世代进入了 C2 底盘世代。那这个新的底盘呢，在车体刚性上面有长足的进步。另外呢，受惠于这个 C2 底盘，整个车格上面放大不少，所以在车内的乘坐空间其实有非常宽阔的这样的座乘表现。另外呢，它也搭载了 Copilot 360，也就是 Level 2的半自动驾驶。那这一个半自动驾驶呢，第一次出现在国产车的这样的产品设定上面哦，所以市场上面也给予非常高的肯定。也就是说 ，Focus 呢，过去一直以来是以操控建厂的市场定位来作为它整个商品跟消费者沟通的主轴。那在2019年的年底，福特呢也发表了 Focus ST， 这是在不管底盘或者是在动力性能上面，它是一个性能版的 Focus。借由这个 Focus ST 发表的机会呢，福特六合呢特别推出了一个 Normal 赛道特化版。那为什么叫 Normal 呢？这是欧洲福特呢位于比利时的一个测试场地，这个测试场地叫做 Normal Proving Ground。在这个 Proving Ground 里面呢，车厂可以利用这个场地里面各式各样的测试环境呢，不管是在做可靠度的测试啦、耐久性的测试上面来讲，都可以在这个场地里面去完成。那另外呢，如果你要追求一个更好的底盘调校的性能，也是在这个场地上面去完成。所以呢，他们特别把这个版本称之为 Normal 哦，赛道特化版。这一次的改动呢，最大的部分呢是后悬吊系统其实改为了多连杆的独立悬吊。这个后多连杆的独立悬吊呢，也让整个车重呢其实多了30公斤。那我们也看到能源局的油耗数字出来了，跟之前的版本事实上在油耗数字上有略微差异，但是并没有因为这个30公斤呢而让油耗变得有明显的变差，其实都还是很接近，还是维持了这一个世代里面呢Focus 在节能跟性能表现上面的一个非常好的平衡。那因为后悬吊跟动了，所以前悬吊呢其实也要跟着改变哦。那包括刹车的碟盘也放大了哦。那卡钳的自动半径呢，基本上也跟 ST 很接近哈。那外观上面呢，你要怎么样去分辨这个版本呢？当然，从车尾的会有一个 Normal 的一个badge啊，这是一个很明显可以看得出来的。另外呢，它的刹车卡钳其实辨识度很高，它就是一个红色的刹车卡钳。那当然，我认为呢，在辨识度上最高的其实是它的尾灯，因为在五门的 Focus 上面来讲呢，过去是没有 LED 尾灯的，但是在这个版本上面就有 LED 尾灯。那这一次的底盘强化呢，不管是在硬体上面哦，当然整个后悬吊的多连杆的独立悬吊，它因为这个悬吊几何上面的改动之后，它其实在底盘性能上面，它提供更好的后轴稳定度，也就是说它有更大的操控的极限。那在这种情况下，它在整个底盘，不管是在弹簧减震筒还有避震器的衬套上面，事实上它相关的调校的这些参数也都不一样哦，所以它可以提供在原本就已经在市场上很受到大家肯定的操控性能上面更上一层楼。我们简单做一个这个版本的结论， Focus ST Line Normal 赛道特化版呢，基本上它的基础就是今年初上市以来呢，在市场上一直得到非常好的反应的 Focus 产品。那这一个产品的基础里头，当然包括我们刚刚讲的，它在性能操控上面维持这个产品一贯的这个优良的血统之外呢，它这个世代里头，我们包括看到，包括比如说 Sync3 啊、哦，那 CarPlay 的系统，
甚至呢，它在整个车室的聆听环境里头有很好的 B&O 音响。那这个基础下，它又在针对底盘性能做一个强化，所以呢，这个版本呢提供了欧陆血统的一个产品的定位啊、哦，那它以性能钢炮在市场上面来争取消费者的认同。那这一次的这一个版本呢，特别用了 Normal 这个名字，去强调出呢跟整个车系里面的在顶级性能的 Focus ST 产品在底盘性能调校上面的同一个渊源。整个的升级呢，如果以车厂的商品企划的角度来看呢，这些升级的价值判断呢，甚至有可能到达10万元。那最后呢，公布的这个售价是92.8万，只比原本的 SD Line 多了3万块。那如果再搭配呢太旧换新呢，其实87.8万就可以入手。所以就这个版本来讲，我觉得是一个值得入手的一个选择。